11月1日，英国与欧盟达成协议，将使得英国金融服务企业在英退后继续拥有欧洲市场的准入，提振了英镑走强。晚间留意英国央行会议纪要及行长卡尼的讲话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是11月1日，星期四。本周四月初流动性导致美元多头头寸出现获利回吐盘，加上英国与欧盟达成协议，将使得英国金融服务企业在英退后继续拥有欧洲市场准入，提振英镑走强，美元回落。晚间留意英国央行会议纪要及央行行长卡尼的讲话。欧元和澳元日内大幅飙升，因澳大利亚9月贸易账与中国10月财新制造业 PMI 均好于预期，加上全球股市日内大多回升，提振了商品货币走强。亚半时段，英镑对美元现报 1.2842， 日内涨幅 0.60%， 澳元对美元现报 0.7124， 日内涨幅 0.72%。原油期货方面，美油现报每桶 64.73 美元，跌幅扩大至 0.87%， 刷新自8月16日以来的低位。布伦特原油现报每桶 74.40 美元，日内跌幅扩大至 0.82%， 创8月24日以来的新低。现货黄金方面，金价现报每盎司 1218.56 美元，日内涨幅 0.32%。经济数据方面，16点15分将会发布瑞士10月 CPI 年率，20点发布英国央行公布利率决议、会议纪要及通胀报告。晚间20点30分，英国央行行长卡尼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同一时间发布的还有美国出请失业金人数。21点45分发布美国10月 Market 制造业 PMI 终值，20点美国10月 ISM 制造业 PMI。 接下来来回顾一下亚洲时段的消息。澳大利亚9月商品及服务贸易账好于预期，中国10月制造业 PMI 有所改善。10月财新中国制造业 PMI 自临界点略微回升，需求状况较前月有所改善。分项数据显示，新订单指数较前月有所回升至 50.4， 就业指数持续收缩，但较前月有所改善。制造业扩张力度仍弱，反映制造业对未来一年前景的预期不容乐观。伊朗成八月美国大豆进口的头号买家，香港证监会传出有关虚拟资产的新监管方针，瑞士将在全球贸易不确定性中遭受最严重的打击。全球都是已感觉到了全球贸易战的危害，但是像瑞士这样小型开放的经济体将遭受最严重的损失。由于瑞士法郎通常被视作是避险货币，因此目前国际贸易的状况可能会使得该国货币产生剧烈的反应，从而对瑞士经济造成打击。本节目由杜高斯贝出品，我是维珍，感谢您的收看。